此鬼与他的夫妇，一年有雨又春风，新的一年终于将到人间。寺院的钟声，灵舍的炮竹，家门的春联，墙上的喜帖，都在说明一元复始，万象更新，慈悲伟大的佛陀。这是新一年的开始，我要把过去的种种视为杂乱一事，我要把未来的种种有一种紧密的心神，我要向佛陀你诉说我内心的愿望。在这个新年的开始，我意愿遵守和谐家庭名誉，我二愿生活稳重行善积德，我三愿情绪正常性格温柔，我四愿少处习气增加修养，我五愿发心助学慈悲待人，我六愿事业顺利身心康泰，我七愿修行净土增加慧见，我八愿佛教信仰众生普度，我九愿社会安定人民快乐，我十愿世界和平菩提同心，慈悲大德佛陀，心存新思想，让我一起重新开始吧。
近。人间。